医生拿起手术刀在患者的身上轻轻一刮，就看到黏糊糊的固状物体出现，众人都被这东西弄得背后发凉。这可不是什么高级的护肤品，而是患者的表皮纤维组织。眼前一息尚存的患者，皮下肌肉骨骼清晰可见，而且病情还在不断的恶化。这种情况连专家也是始料未及，会发生这样的惨剧，完全归功于一场惨绝人寰的空难。民航飞机遇上强气流，拥有狗头保命的乘客都系上了安全带，唯独有一位乘客神情惊恐，势必要逃离机舱。出现这个情况，空姐急忙上前劝解，那曾想男人突然杀得回马枪，他的皮肤竟以肉眼可见的速度开始溃烂。同时，一口82年的老痰吐向空姐。听到众人的尖叫，手欠的驾驶员在第一时间打开机舱门查看，所有人似乎感染了某种病毒。同一时间，他们都在迅速的枯竭。就在驾驶员转身要向机长汇报时，他自己也出现了异常。惊掉下巴这次用到他身上极为贴切。由于机长在事故发生前开启了自动驾驶模式，所以1年以后飞机又回到了起飞的机场。飞机突然的返航立刻引起相关部门的关注。详细观察过4周以后，科研人员全副武装地进入机舱查看。进入飞机的一刹那，科研人员还以为飞机在空中遇上了白骨精，所有乘客只剩一具白骨，血肉融化满地。意识到事态的严重性，很快就成立了专办疑难杂症的专案组。随后他们就接到有心之人的举报，飞机遇难时看到有可疑的人一直在盲盒仓库附近徘徊。本着宁可错杀1000也不肯放跑一个的原则，大壮和小美立刻前去调查。刚赶到现场，两人就在垃圾箱里发现不该出现在这里的化学氨气。之后两人分头行动，体验了疯狂开盲盒的感觉。不久后，小美在一间仓库里找到许多实验用的小动物和仪器，大山也在不远处的搜寻中。看到对面的仓库突然有人出现，神秘人看到大山地毯式的搜索，神色慌张，拔腿就跑。本能的反应，大山马上紧随其后。经过一番追逐，大山即将要追击到对方，而就在这时，神秘人突然停下，掏出手机启动了周围的炸弹。Hands in the air!经过医生一段猛如虎的操作，小美并没有大碍，可大山就没那么幸运了，因为他当时离爆炸源太近，所以吸入了大量的化学病毒，身体变成了半透明的将死之人。但因抢救及时，目前还没有白骨化。由于工作的原因，两人一直处于地下恋情的关系。如今为了找到救治爱人的一线生机，小美擅自偷看了中情局内部的档案，惊奇地发现70年代有位贝博士曾经做过和白骨化病毒极为相似的实验，可他在17年前因个人原因住进了精神病院，若想保释或者看望，只有直系亲属才可以。于是小美破例带着贝博士唯一的儿子来探望他。Dr. Bishop, special day. You have a visitor. Hello. I knew someone would come. Eventually. 在贝博士看到儿子后，并没有酗酒，而是第一时间扒开他的眼睛，检查他有没有被病毒感染。